从来没有见过这么严谨的男人，不管是原木的拼接，还是对木屋的搭建，都必须精准的测量，确保误差不超过1毫米。在正式搭建之前，大毛、二毛先用了7天时间收集原木，每一根木材的直径必须在50厘米以上，这样打造出来的房子才有安全感。为了方便加工木材，两人特意徒手打造出个地桩，用工具钻出相通的孔洞，这样就可以精准的将其卡上去。通过斧子的敲击，把木栓牢牢地固定在原木里，让彼此团结在一起。有了合适的木架做支撑，加工原木就变得方便很多。先给树胸来套去角质服务，将其外在的质壁分离，把表皮通通给剥得一干二净，这样就得到一根品性纯良的原木。哥俩按照这个方法又加工了一大堆。两人分工明确，并没有过多的交流。大毛开始用线绳规划出大概的区域，按照标记好的位置进行猛烈的刨地。二毛则是用线绳一根根穿插在一起，这样就得到一面结实的漏网。说话的功夫，大毛已经挖掘好了基坑，这个时候漏网就派上了用场。两人到附近收集一些相对扁平的石头，有了趁手的工具，搬运石头就变得简单很多。一会的功夫就把周边的石头搜刮一空。这些石头就是搭建地基的最佳建材，现在只需要准备好上好的黄土，在经过山泉水的滋润以后，用来搭建地基简直再合适不过了。本以为两人是精通木工的活，没想到瓦匠的活也如此给力。虽然每块石头都是不规则形态，硬是被两人摆放得整整齐齐，毫无违和感，仿佛天生就该如此。很快就完成了石头的摆放，有了牢固的地基做支撑，二人继续给原木精细化处理。先用锯子打个前阵，锯出合适的线条，再用斧子进行整顿，把原木两端都要劈砍出凹槽。得益于有了锋利的战斧，这让它加工起来轻松许多。很快就把原木精准的对接上去，形成一个四四方方的地基轮廓。哥俩按照这个方法，把粗壮的原木全部摆放在地基上，这才刚刚搭建好地基框架，一场大雨就悄然而下。待得雨过天晴，两人继续开始干了起来。为了方便向上搭建，二毛把原木一端全部抠出凹槽，保险起见，底部再用龙骨进行固定，中间用木板做隔断将彼此连接，来增加框架的稳定性。虽然地处斜坡之上，但牢固程度绝对没得说。他开始用木板横着平铺上去，一片片砂木板整齐划一地摆放在一起，在充满节奏的敲击声中，很快就完成了木板的铺设。有了干净规整的平台，剩下的100来根木材就可以继续向上搭建。大毛先把原木一端加工出榫头，而且原木一侧都要预留出一条凹槽。二毛则是把原木精准地卡住凹槽里，向上搭建出立柱，再通过工具钻出相通的孔洞，将木栓狠狠地敲击进去，加以固定。二毛按照这个方法，一连安排了10来根顶梁柱，这样注定木屋的面积不小。就在大毛干得正起劲的时候，二毛已经开始手绘出图纸。他打算利用这根优质的木方，做个合适的木杯子。真是一双巧手拯救所有，细节这一块被二毛拿捏得相当到位，很快就雕刻出100来块一只的杯子。二毛一连做了2个，看得出来对自己的作品很满意，当即用石头围个灶台，先支起来篝火堆，然后去附近采摘一些野果。这种野生的桑葚含有多种维生素，听说喝了有美容养颜的效果。再经过3味真火的烘烤，就能喝上热腾腾的桑葚汁，看其颜色真想自己品尝一口。哥俩在休息一会后，继续开始干了起来。他俩把原木的一端削出榫头，得益于安装立柱非常的严谨，安装墙体就会方便很多，只需要按照之前预留好的轨道，把原木一根根精准的卡进去，就能搭建出一面密不透风的墙体，而且每搭建一层都要放上隔温条。与此同时，大毛也没闲着，在一旁找了块开阔的空地，然后规划好大概的区域，直接用原木搭建出个四四方方的小木屋。本以为是入侧用的小单间，但从屋顶蓄水的情况来看，没想到还是个洗浴的桑拿房。不得不说，两个兄弟过得也是相当随性。就在大毛享受着沐浴的时候，二毛已经把墙体搭建有半个人高，看得出来弟弟不仅手艺好，而且本人也是相当勤奋，在搭建的过程中还预留出窗口的位置，这样整个室内就会得到充足的采光。在二人的齐心协力下，整个墙体也慢慢完善，看上去已经有了大体的雏形，就连狗子都挪不开腿。粗壮的原木让人充满了安全感。
有了结实的墙体做后盾，搭建屋顶就会简单很多。由于两人要搭建人字形框架，顶部就需要一根粗壮的横梁做支撑，这样就可以把加工好的船子钉上去，以一点为中心间隔着码好，直到形成一个稳定的三角形框架。再把多出来的部分去掉后，现在整个庇护所也完成了一大半了，相信哥俩很快就能住上温暖的家。